上次呢，旁边有教大家如何清洁，还有保养我们的聚焦镜跟反射镜。如果呢，我们的镜头清洁完之后，一样有线出，还有切不断的问题，那就是我们的焦距可能会不正确。那我们的焦距不正确呢，我们要如何去看呢？其实很简单，我们就看切割出来的线段。如果线段加工线段切出来呢是粗的，没有到细致的线的话，那就是说我们的焦距可能有不太对的问题。那焦距不太对呢，我们通常都会使用焦距尺去辅助，来找出正确的焦距。那今天呢，我们要来教大家如何使用焦距尺对出正确的焦距哦。那现在呢，我们要来对出我们的最佳焦距咯。首先呢，我们会先把焦距尺拉在我们的镜头下方。那对的方法呢，会先找出我们的焦距，有的可能是5或者是6。对完了之后呢，我们先切一条线，或者是按点色都可以。那今天呢，我们要实验给各位看，所以呢，我们今天是以切线段的方式来做一个记录。画完之后呢，我们看完我们的线，并在下面标示它的焦距。接下来我们来往下降看看吧。那如果超过我们的有效加工范围之后呢，我们的线段又会开始变粗了。那这个时候呢，我们就不要再往下加了，因为我们已经找出我们要的焦距范围。那确认了之后呢，我们刚刚有记录说我们的哪一个是最佳焦距，接下来我们再把我们的焦距尺上写上测量到最完美的焦距的时候呢，把它标上一个小标示，这样就完成了。要做出完美细致的切割线，是不是很简单呢？只要靠着我们测量焦距就可以了。那今天呢，我们的雷切小教室就到这边了，我们大家下次再见，拜拜。想看更多好玩有趣的创意手作吗？记得按下订阅，开启小铃铛，还不会错过精彩的影片哦。